好，对不起，请主席帮我恭请主委。副主委有请。主委您好。主委啊，辛苦啊。哪里哪里，不会。那我借用这个机会是要来请教主委了哈，因为我一直质疑，就是说公平会到底它的功能在哪里？是是是。因为为什么？因为本人是来自于基层劳工，当然每一次听到所谓的我们一些工会团体，如果你还留刚下的机会哈，底下的一直抱歉了，我们先宣布一下，12点继续延长开会哈，好吧？好，谢谢，继续。好，那我借用的机会要来请教主委了哈，就是说，因为本席一直在怀疑，就是说我们公平会到底它的功能性在哪里了哈？因为为什么？因为咱每一届在咱所以为报章杂志媒体看到有关于很多的一些房屋广告，那就我一直质疑，就是说是不是有所谓的他们本身的同业，然后借机在拉抬所谓的房屋的价格？那当然，公平会应该看到那一些房屋的广告，要主动去收集资料，然后派人秘密去访查，了解说是不是所有的一些建商他们本身有没有联合垄断的行为？那这样的话才能够让这个房价不会一直在飙涨。像本席来讲，我想第五个礼拜，到目前为止，我厝也买不起。安怎讲？因为他那个房屋的飙涨的价格，事实上是让一般的人非常的看得都非常的难过了哈。那当然，本席要借用这个机会请教我们那个公平会的主委哈，就是说你们到底每天所有的一些所属的各单位各处，是不是有没有认真在查？不管是有关的一些建商他所提出的一些广告，那是不是有垄断的行为？那你们有没有有所作为？谢谢。是，谢谢陈委员的指教啊。那关于不动产的这一个产业啊，那这个我们过去刚刚这个在上一位委员的时候，我们已经做了一些报告啊，在不实广告的部分啊，一直都是我们查的一个重点啊。那什么叫做不实广告？不实广告就是他在销售的这个过程当中，他提供消费者啊，提供交易相对人一些虚伪不实或引人错误的资讯啊，造成了消费者他陷于错误啊，然后做出一个交易的一个决定啊。那所以很多像他这个，如果说以不动产来讲，比如说他的这个他在广告里面标示说，像我们常常处理的一些公共设施啊，他说有哪些公共设施，但实际上他没有啊，或者是说停车位的问题啊，或者是说他这个违建的问题等等，要看他就是他广告出来跟实际上。哦，那我了解意思。那我再请教你哦，那不实的广告有没有包括它的价格？价格的部分，如果他在广告中啊，如果说有这个譬如说他假设说他写说一瓶多少钱啊，在广告中啊，结果他实际上譬如说他一瓶20万或一瓶30万好了啊，那实际上假设他卖是没有卖这个价，他卖到一瓶50万啊，那这个跟广告中宣传那你们完全都没有功能了。为什么？因为他每次在登的话30万起嘛，那起的话100万也是30万起嘛，那所以这个情况之下，当然他最主要是要吸引一些所谓的购物者或者是炒房者到现场去看嘛，那所以说他会用一个旗嘛，依照本席所了解应该是这样。因为虽然我没有买什么房子，但我干嘛说台北市以及新北市它事实上的房屋的价格是贵得离谱啦，让所有的一些各行各业包括劳工阶级根本买不起嘛。那当然就是这几年里面花姐就是说台北市或者新北市它本身的房屋的飙涨太过有点异常吗？有没有异常？就是整个房价哈，我想吴院长也在这个总咨询中也有说明了，基本上就是台北地区啊，的确是台北市跟新北市啊，这个房价是比较高涨。那除桃园不是高涨哦，我问你说有没有异常？异常跟高涨不一样哦。异常就是表示说它有非常奇特非常奇怪的隐藏一些因素，所以才会产生台北市它本身的房屋的飙涨的速度非常的惊人啊。包括连我们的对岸都觉得台北市的房价真的是它的涨幅真的是让大家不能够相信啊。所以这个部分可能是譬如说消费，那我现在要了解就是说公平的有没有主动去了解去侦查？
就是房价。你们是采取主动或者被动？我们会主动的，会主动的了解。那我请教你，到目前为止，我们公平的查了几个案子？我们在譬如说1998年10月哈，就这个房价的这个居高不下的问题，我们有采取很多项的这个措施了哈。那譬如说，我们函请这个工会呢，来这个要求他们要遵守公平法，不可以违反，做联合行为。另外，譬如说，我们有发布新闻稿，表达我们执法立场啊，来发函这个调查这个建开工会的会议记录啊，我们有请他们提供。我们也邀请了建筑开发业者工会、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学者来办过两场的座谈会，我们也举办了宣导说明会，我们也主动的立案调查呢，业者是不是有这个违法的行为哈？朱伟啊，目前我们已经查了60家的建商。朱伟啊，我唔知道公平的家务组啦，你叫三号院来做嘛要做，你个发文给工会呢？因为你们本身要积极的作为，甚至派人到工地去访查，有没有？最后讲的就是，我们至少查了60家的建商。60家的建商是你们派人到现场去了解。来去做调，我们不是只有发函，我们也有到现场去。我知道这个案子，我们同仁调查的非常辛苦，的确是都有派员到这个现场去。不，我借用这个机会是要建立主委啦哈，就是说你们要有所为啦。是。当然有所为的情况之下，就是说你们要主动出击。你们假如说从相关的报章杂志媒体去了解，就是说他本身的房屋有异常的飙涨的情况之下。那当然你们本身要主动的去深入了解它各中的原因到底是在哪里，是它的土地的取得的价格真的是过高，或者他们本身有联合垄断的一个行为，故意就是说结合所有的一些建商来提高它本身房屋销售的价格，那这样的话就是才能够达到你们公平会真正存在的一个目的啦。是。所以说要主动出击，好不好？谢谢。那另外就是说，因为有关的房屋这个区块，事实上我欢迎一寡阮劳工的心声啦，因为有很多劳工界一直在质疑，就是说，事实上台北市它本身的房屋飙涨的速度连他们本身一辈子不吃不穿不喝，他们的总薪水还没有办法在台北市买到一间所谓的豪宅里面的一个厕所啦。你看有的一平，甚至台北市有的一平花200万啦，一间平数村600要1200万啦。吃头路人一个月真的领到3-4万块啦，那你看他一辈子能够赚多少钱，能够买一间厕所都有问题。那所以说我也希望借用这个机会，希望我们公平会本身要主动出击，去了解他们本身房屋飙涨的一个真正的主因在哪里，是不是本身有所谓的联合垄断的行为，那当然有的话公平都要主动出手，希望能够去抑制所谓的房价。因为抑制房价不是只有财政部所谓提出所谓的奢侈税，甚至我们公民会这边也能够着手去调查，那这样双管齐下的话，让台北市的房屋真正能够回复它正常的价格啦，不要再一直飙涨上去啦，这样大家一挂都感慨冤枉不要多买得出啦。所以我借用这个机会点出这个问题。谢谢。那另外还有就是说，我也从电视里面去看到可能我们公民会这一点表现还算是不错啦包括就是说有所谓的囤积大豆、糖以及面粉等等啦然后你花姐，你们最近绩效如何？是不是能够借用这个机会向我们委员会做一个说明？是，我们在这个行政院的一个囤积的一个小组里面我们都有这个配合那我们跟各部会主管机关还有检警调，我们北中南只要他们派员出去查，我们都会一起出去联合的查缉。那这个如果查到总共查了多少案子？这一阵子就一直都有持续不断的派员。因为前一段时间你有没有发觉，就是说一些民生物资它本身的价格也是有一点让我们想象中非常离谱，有没有？有没有哄抬价格的问题？的确是有很多供需失调嘛，物资都有在涨，没有错。对啊，它物资在涨，真的原因在哪里？各个物资的原因很多啦，很多。要一项一项去分析。对，那我请教你其中有没有掺杂原因，就有人故意在囤积一些民生用资，然后让市面上买不到有缺货的情况，结果他来哄抬价格，有没有？应该有吧。这个部分我们当然不排除所以我们已经立案调查了10几项的这个产品。
那目前有没有迹象？有没有把调查的结果，他本意有违法的，就移请所谓的检察机关调查机制侦办？调查的情况啊，通常我们需要收证了啊，那没有办法立刻的，就是因为我们要必须证据确凿才能够发人。对啊，那本期曾经在那个媒体里面有看到啊，甚至就是说有所谓的那个检调单位到现场去查，化解他本身的面纹跟糖他堆积的数量，事实上是非常非常离谱嘛，有没有？是上个礼拜的事情。那目前市调处还在比对哈、啊、他们的那个进货量、存货量的资料啊。啊，那个是市调处提出的，还是公平会主动去侦查的？就是有消保官哈、啊，这个其实现在都是联合查起。好，那我拜托主委哈、啊，希望我们公平会这一边也要多用一点功夫哈、哦，能够主动出击了哈、哦，让所谓的民生物价它本身能够恢复正常。谢谢。好，谢谢，谢谢陈委员。